阿祖法拨打丈夫康特的电话，然而电话那头传来的并不是阿祖法想要的回应。当阿祖法做出了放弃新修建的房子去寻找丈夫康特的决定时，摄影师怀着激动的心情迅速帮助阿祖法拨打了康特之前的电话号码。电话拨通的瞬间，他们心中充满了期待，但电话那头却是一片沉默，无人接听。这让阿祖法感到一丝遗憾和后悔，他心中暗想，如果早些时候就能联系上康特，或许一切都会不同。清晨的第一缕阳光照射到阿祖法疲惫的脸上，他早早地起身，开始收拾简陋的庇护所中的物品。他的动作中透露出一种新的决断和希望，尽管前路未知，但他的心已经坚定了方向。他要沿着来时的路返回，去寻找他的丈夫，去实现家庭的团聚。在这个新的一天开始之际，阿祖法带着女儿阿依达踏上了归途。他知道路途可能充满艰辛，但她的心中充满了对丈夫的思念和对家庭的渴望。这份爱给了她力量，让她无论遇到什么困难都能够坚持下去。幸运的是，阿祖法已经习惯了这种颠沛流离的生活，而正是这样的经历锻造了她坚毅不屈的性格。摄影师原本希望能够迅速找到康特，让这对久别重逢的夫妻能够有一个温馨的大团聚。然而电话联系不上康特的现实并没有让摄影师气馁，他决定默默地跟随在阿祖法的身后，陪伴他一起踏上寻找康特的旅程。阿祖法在收拾好东西之后，背上了装有行李的婴儿床，带着女儿阿依达开始了他的寻找幸福之旅。他沿着那条熟悉的小溪流方向踏上了征途，溪水潺潺，仿佛在为他奏响前行的乐章。小溪旁的树木和花草也在微风中摇曳，似乎在为他加油鼓劲。阿祖法的每一步都显得那么坚定而有力，他的眼神中闪烁着对幸福的渴望和对未来的希望。沿途的风景如同一幅幅动人的画卷，徐徐展开在阿祖法的眼前。和煦的微风轻柔地拂过他的脸庞，仿佛大自然的巧手在为他抚平心中的忧愁。在这份宁静与美妙之中，阿祖法因失去家园而产生的阴霾逐渐被清新的空气所吹散。令人称奇的是，尽管遭遇了家园被夺的不幸，阿祖法的心情并未因此陷入沮丧，反而感到了一种前所未有的轻松。多日来，他一直背负着因买卖土地而产生的债务重压，同时还要时刻提防莫森家族成员可能带来的骚扰和麻烦。这些烦恼曾让他渴望一个安稳居所的梦想变得遥不可及，给他带来了巨大的精神压力，甚至在梦中也会因偿还债务的压力而惊醒。现在随着他踏上寻找康特的旅途，那些压力仿佛一夜之间烟消云散。阿祖法在旅途中一边欣赏着沿途的自然美景，一边采摘路边果树上的果实，享受那份自然的馈赠。口渴时，他便畅饮溪流中清甜的山泉水，感受着旅途中的惬意与自由。看到阿祖法在面对困难时并未沮丧，而是展现出如此积极乐观的态度，摄影师内心感到无比欣慰。他通过镜头记录下了阿祖法的这份坚韧与乐观，见证了他如何在逆境中找到了前行的力量和希望。